Hello，大家好。那今天是我中冠病的第5天，症状几乎完全消失了，我只剩下有一点点的有痰在喉咙上面，所以我觉得今天我就继续多喝我的菊花茶下火，还有我的陈皮水。那陈皮可以祛痰，我基本上就是靠这些，没再吃别的药了。那就是昨天晚上睡得挺好的，我觉得恢复精力也很有效。那我做了一个早餐，跟大家展示一下，分享。就是基本上是多出一些不同颜色的蔬果，然后豆豆这样子。OK， 神祝福你，爱你哦。